今天是修的呀，那我记得很简。左右邻舍都说便宜，便宜到不可置信的就是位于巷弄内的这一间透天厝。屋子好久没人住，也没人进出，因为屋主早就往生了。应该在20年前以前的事了。将近20年前，屋主夫妇在屋内轻生之后，成了凶宅的房子也一直没人出面来继承。他有可能是没有继承人，或是继承在海外。 或是我们讲的绝址，绝址就是死亡绝后。那这种状况，这个地房子就放在这里，一直没有办法处理。那记录增长就是经过要托管15年才能进行标过。政府依法托管了15年后，于113年公开标售。 人来车往，相当热闹。标售的透天厝在三民区高一附近，位处于金华地段，调出土地建物所有权状，建物总面积有112.65平方公尺，换算下来等于约34平大。这边的调查状况，同样的产品，同样的屋龄，同样的结构。 大概它的成交价在预估在985到1150左右，所以简单讲，它这个房子几乎是市价的大概是2折到3折左右，所以应该要引起暴动。也因此开价285万的三楼透天厝成了超热门案件。因为我看到这人来看厝，天天不少人看房想买的都不在乎是凶宅，因为开价低到太吸引人。我觉得没什么，因为我们在台中也标到一间。 也是凶宅啊！凶宅，政府托管的标售案不同于一般的法拍屋，如果流标，短期内不会再有第二次的法拍，最短也要再等个一年。只是这栋堪称全台都会区最便宜有故事的透天厝，不到300万的开价，恐怕只有抢翻天，不会有流标的可能。华视新闻邱君平、简玉玲，高雄报道。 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颖彤，想要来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